拍个照吧。哦，对了，我一会儿要回趟老家去看爸妈，你在家乖乖等我。那你注意安全。苏浅，你这个贱人，勾引我老公还敢明目张胆的发朋友圈，我看你是找死！鲁潇潇的结婚对象怎么可能是我老公？明天是我的婚礼，大家一定要来啊！柳校花的婚礼，我们肯定要来。真不知道什么样的男人才配得上我们的柳校花呀？还不快发出来给大伙瞧瞧！都怀孕了，就好好休息，别想工作的事了。看看你最近都累瘦了，我真的很心疼。以后盛世集团就交给我打理吧。盛世集团只是我名下的一家小公司，薛浩一直因为赘婿的身份自卑，转让给他，为好让我的男人在朋友面前体面一些。怎么了？你入赘苏家这么多年，当初结婚的时候，我就答应把盛世集团交给你。这个呢，就是盛世集团股权转让合同。以后我负责赚钱养家，你只管负责忘我不花。拍个照吧。哦，对了，我一会儿要回趟老家去看爸妈，你在家乖乖等我。那你注意安全。苏浅，你这个贱人，勾引我老公还敢明目张胆的发朋友圈，我看你是找死！上学的时候，苏浅就装品学兼优的好学生，没想到背地里竟然是勾引别人老公的贱货。柳潇潇的结婚对象怎么可能是我老公？你说话敢做不敢当是吧？定位发给，敢不敢来婚礼现场和我当面对质？这定位的地址怎么是我送给薛浩的别墅？哎，你看，真豪华啊！这啥呀？太棒了！这个啊，就是我的婚房，坐。没想到这么多年不见，潇潇姐竟然成了上流人士，更是要嫁给盛世集团的薛总。只是可惜呀，你说这好好的婚礼被苏浅那个第三者给扫了兴。肯定是苏浅那个贱人蛊惑了薛总，等他来了，看我们怎么教训他。苏浅那个土包子，平时在群里连消息都不敢回，估计他现在早找个地方躲起来了。谁让你们进来的？苏浅，你这不要脸的贱货还真敢来！我为什么不敢来？我才是这是什么事？今天是潇潇姐大婚的日子，你一个被包养的情妇，赶紧给我从这里滚出去，离薛总远一点。说话之前搞清楚，谁才是被包养的情妇？跑到我面前耀武扬威来了！潇潇姐打得好，这情妇就是欠教训。柳潇潇，你们私闯民宅，闹事打人，你们就不怕坐牢吗？你这是在威胁我！我告诉你，我老公可是盛世集团的总裁，别说我今天打你，就算把你打死，你也会替我摆个平吧？苏浅，你自己知三儿当三儿，就别怪人家打你。看在我们同窗一场的份上，今天就不和你们闹翻脸。事后我会找薛浩问清楚。现在立刻从我家滚出去！你家？苏浅，我看你是当情妇当出幻觉了吧？薛总不过是和你玩玩吧，你一个情妇还真当自己是总裁夫人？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了，这栋别墅的户主是我，现在立刻马上给我滚出去！潇潇姐，你看这房子真是苏浅的。好啊，你这个狐狸精，竟然让我老公把别墅转移到你的名下，还在我面前嘚瑟！我现在就把这个别墅砸了，我看你怎么嘚瑟！
你嘚瑟！这栋别墅的任何古董价值都上百万，你砸了你就等着坐牢吧！你这个贱人就不配享受富贵！给我砸！所有东西一件都不要留！我让你当二女。住手！那幅画是王熙的绝笔，你毁了它，后果你承担不起。我管他谁画的画，反正都是我老公的钱，我想销毁我就销毁，你能拿我怎么样呢？我会后悔的。花别人钱还这么理直气壮，你这个情妇还真是不要脸！徐浩，快把手机给我！老公你叫的还真亲热啊！你这么想见我老公是吧？我现在就带你去婚礼现场，让所有老同学都看看你这个贱货！给我带走！放开我！这怎么回事啊？这好像是咱们大学同学苏浅啊，当年在商学院可是每年都拿奖学金的，怎么混得这么狼狈啊？告诉大家一个消息，我们的老同学苏浅不仅成了我老公的情妇，还哄骗我老公把我们的婚房转移到了他的名下。真的假的？这大喜的日子闹这出，这是要遭报应的呀！真恶心！在学校的时候装是好学生，没想到骨子里是这么个贱人。师门不幸，我怎么教出个你这品行恶劣的学生出来了？还好在结婚前发现了，不然的话真是后患无穷。像你这种人根本不配当我的学生，更不该出现在这种场合里面。让他滚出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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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搞清楚，我才是……证据确凿，还想狡辩？既然你这么想当情妇，那我今天就当着所有老同学的面子，好好的教训教训你。喜欢插足别人婚姻，就该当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我让你当情妇，让你破坏别人的婚姻。这是盛世集团股份转让合同。萧小姐，盛世集团不是你老公的公司吗？好啊，你还真是有手段，竟然让我老公把50%的股份转让给了你。这合同是我转让给他的。笑话，盛世集团是我老公一手创办，你竟然让他把1半的股份都转让给了你。萧小姐，盛世集团可是薛总的心血，可千万别让这狐狸精得逞啊！萧小姐，快撕了这个合同，交易就能作废了。你撕了它，薛浩会跟你没完的。薛浩是我老公，他要知道我抓住你这个情妇，他只会对我愧疚。你笑什么？该不会觉得薛总会给你做主吧？我倒要看看，我把合同撕了，薛浩能拿我怎么样？薛浩梦寐以求的合同被你亲手给毁。你这个情妇还想着跟我分家产，给我按住他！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！喂，老公，有人盗骂我们的婚礼现场，你说我要不要好好的教训教训他呀？竟然敢在我的婚礼上闹事，老婆，你给我狠狠的教训他，出了事情我担着。薛浩，薛浩，老婆，我怎么听到有人在叫我？老公，肯定是你听错了，明明有只野鸡在叫。忙好了赶紧过来吧，我们等着你呢。你们听到我老公说的了，出了事情他担着，给我把他往死里打！打他！夏小姐，再打下去可能要出人命了。这就是勾引我老公的下场。孩子，
孩子，刘潇潇，我肚子里的孩子要是有什么闪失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你竟然敢害我老公的孩子！怪不得他能得到那套别墅还有股权，原来是这狐狸精用孩子要挟薛总。萧小姐，他的野种可千万不能留下，不然以后他的孩子会跟你分家产的。给我看着！刘潇潇，你干什么？我要拿回我老公的一切，拿不回的我要销毁，包括你肚子里的野种。刘潇潇，这是我们2个人的事情，不许动我的孩子。想让我放过这个野种也可以，跪下来给我道歉，我开心了就放过他。我只给你3秒钟的时间，3、2、1。你对我老公还真是情深意切，拼死也要保护他的野种，还真是感动到我了呢。够了吧，我可以走了吧？不够，我要让你当着所有老同学的面，大声的承认你是下贱的情妇。刘潇潇，你别欺人太甚，破坏别人家庭就不配享有人权。趁我还没有改变主意，赶紧下决定。我是情妇，大点声，我听不见。我是情妇，我是情妇，我是情妇。哎呀，我就说他是第三者吧，在大学的时候还装清纯校花，骨头里不还是个烂货？你不会觉得被包养是件很光荣的事情吗？喊这么大声，真是稀奇呀！一个下贱的情妇，居然跑到正主的婚礼现场，大家快看一看，这就是当第三者的下场。孩子，不管你父亲是什么人，你都是无辜的，妈妈一定会保下你。站住！我让你走了吗？你还想干什么？你以为我会蠢到让你生下这个野种以后跟我分家产吗？刘潇潇，你不要得寸进尺。我得寸进尺怎么了？人人得以诛之，就算今天我把你打死了，他们也要拍手叫好。把他给我按住！薛总到，是哪个不长眼的敢在我的婚礼上闹事？是哪个不长眼的敢来我的婚礼上闹事？老公，你怎么才来？这就是薛总吗？不愧是威震江城商界的大人物，连出场都这么豪横霸气，真是郎才女貌，天生的一对呀！刚才在电话里听说有人大闹咱们婚礼，是怎么回事？已经被我教训过了，放心吧。动手了？那你没有受伤吧？放心吧，薛总，潇潇姐被我们保护的可好了。下次你要等着我来处理。你是我一生最爱的人，我不希望你有任何闪失。薛总的夫人，我们自然是会保护好，不会让她受一点委屈的。今天我来迟了，多谢大家帮我照顾潇潇。我作为盛世集团董事长，自然不会忘了各位，日后必有重谢。老公，你不是说今天不管是谁来大闹咱们的婚礼，你都会替我收拾他的？今天是我薛浩的大婚，是我这辈子最重要的时刻。我不管是谁来闹事，我定要让他付出惨痛的代价。看看人家这小两口多恩爱啊！就是看看那死情妇不自量力，还跟潇潇姐争宠。看着吧，一会儿薛总就会狠狠地收拾那个情妇，替咱们潇潇姐出气了。情妇？潇潇，他们说的是什么情妇？老公，你不用紧张的，是个男人都会犯错的，你只要发誓以后都对我一心一意的，可以原谅你的。他人在哪儿？刚才已经被我教训了，在那儿。他是你这辈子最爱的人，那我是谁？你这情妇还敢嘴硬？不会以为薛总会站在你这边吧？就是薛总这样的人怎么会看上你这样的贱货？无非是逢场作戏罢了。不是，你听我解释。老公，你不用解释了，该知道的我都已经知道了。今天是我们大喜的日子，千万不要因为他来破坏我们的良辰吉日。只要你发誓以后对我一心一意，然后再把他收拾一顿，我可以既往不咎的。我发誓，我只是一时糊涂。
我对你怎么样，你是清楚的。好了，老公，我已经原谅你了。我知道你恨我，我发誓，以后我绝对不会发生这种事情。我会马上跟他断绝所有关系。老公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想不到薛总竟是如此真性情之人。潇潇姐真是嫁了个好男人啊！像薛总这样的大人物，竟然当众下跪祈求潇潇姐原谅。哎呀，老公，你的心意我都知道了。现在啊，把这个情妇收拾一顿，我们的婚礼正好就开始了。你给我住嘴！你给我住嘴！芊芊，你没事吧？今天的事情必须给我个交代，你不给我交代，那我就自己去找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给你个交代。薛浩，你竟然为了一个情妇打我！快给我住嘴！今天婚礼取消，大家散了吧。谁都不要走！今天这个事，你必须给我个交代。柳潇潇，你还嫌事情闹得不够大吗？现在你知道要面子了。今天当着这么多老同学的面子，你为了一个情妇打我这件事情，你必须给我说清楚。薛总，那个情妇到底有什么好值得你这么偏袒的？就是，今天是你们大喜的日子，你就算再偏袒那个情妇，也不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打潇潇姐啊！今天的事情都是一个误会，她根本不是什么情妇。还在狡辩？今天你这个情妇在我们的婚礼上耀武扬威，还说什么误会？今天你要是不解决这个情妇的话，我跟你没完！你够了，事情不是你想象那样。啊，你不舍得动手是吧？那我替你教训他。我劝你把嘴巴放干净点，我不是情妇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不是你，难道是我吗？薛浩，你来说。事到如今，是不是情妇已经不重要了。你什么意思？苏浅这情妇该不会是想上位成为正宫吧？不自量力，还以为薛总对她动了真情了呢。他对我真情，确实值得怀疑。还用怀疑吗？你在我老公的眼里只不过是个玩物，等他玩腻了，就会像垃圾一样把你丢出去。给我住嘴！苏浅，你别听他们胡说，我从始至终对你都是真心的。薛总竟然当众向情妇表白真心，薛浩，你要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让我这么难看吗？说过了，婚礼取消，我是不会和你结婚的。薛总疯了吧？居然为了这个情妇取消婚礼！今天在座的各位根本就不知道我的存在，都是来参加你和柳潇潇婚礼的。这就是你所谓的真心吗？我的存在就让你这么不堪吗？当个还想让所有人知道，你还要脸吗？我在和他说话，你插什么嘴？你一个第三者有什么不好嚣张的？本来就是你在破坏别人的感情。你给我住嘴！苏浅，今天的事情我会给你个说法。咱们先回家好吗？把这个离婚协议书签，今天的事情既往不咎。离婚？薛总和这个情妇到底什么关系？苏浅，你非要闹到这种地步吗？你想让薛浩跟我离婚，然后所有的财产都给我？柳潇潇，你以为这份离婚协议书是我给你和薛浩准备的吗？不然呢？情妇就是情妇，我才是他领了证的妻子。薛浩的一切都是我的，你什么都得不到。竟然想让薛总放弃所有财产，跟潇潇离婚，然后和你在一起，你真是太自以为是了。你和薛总在一起不就是图他的身份地位？装什么纯情？薛浩，签了，签了他，过往的事情我就不再追求。怎么不敢啊？是放不下荣华富贵，还是放不下你备受瞩目的总裁身份？你怎么能这么想我？不然呢？这些年我能为了你放下我的身份和地位，你能做到吗？今天我就让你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贱货死心！来呀，签呀！签了他净身出户和我离婚，和这个小情人妇来签啊！你闹够了没有？今天他和我之间，你必须选一个。柳潇潇，看来你还没有明白，他从来就没有选择。这份离婚协议书我是不会签的。苏浅，你看到了，我老公心里爱的只有我，你只不过是一个被他抛弃的烂货。你说够了吗？
薛浩，你疯了！我清醒的很。刘潇潇，我们结束了。薛浩，你说什么呢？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说什么呢？我从始至终都没有爱过你，跟你没有任何感情。薛总，潇潇姐她那么爱你，今天更是你们大喜的日子，你不能这么对她。薛浩，老师作为过来人，说你两句，野花再香，也不如原配之心啊。他要是明白这个道理，就不会背叛，不会出轨了。你就是在挑衅他，你明明知道他有家室，你还故意勾引他，你就是不得好死！你闹够了没有？老公，你竟然为了他三番两次的打我！不要再让我从你的嘴里听到一句侮辱他的话。我明白了，老公，你是不是因为他肚子里的孩子，拿这个孩子威胁你啊？随便你怎么想，我说的已经很清楚了，我们已经结束。薛浩，你想清楚了，我才是你的妻子，她只是一个情妇，就算她生下来的孩子也是名不正言不顺的，还不如直接打掉算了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她的孩子已经被我打掉了。难道我们的孩子？孩子的确是没事儿，但你不配做我孩子的父亲。我们的孩子确实没了，现在你满意了吗？刘潇潇，是不是你干的？是我又怎么样？难道我要眼睁睁的看着他要跟你生一个野种吗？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你真敢打啊！你薛浩啊！那可是我的亲生孩子，你也下得去手啊？行了，薛浩，你别演了，你是什么样的人我太清楚。苏姐，你要是不满意的话，我就继续教训他，直到打到你满意为止。你这个畜生！我怀的也是你的孩子。你也怀孕了？来呀，继续打啊！大不了一尸两命。苏浅，你不就是仗着怀孕在这里耀武扬威吗？我也怀孕了，我是他的正牌妻子，他只会选择我，而不是你这个……那就要恭喜你了。你怀孕多久了？2个多月。我跟他在一起的每一天每一刻，我都记得清清楚楚，不像你这个专门来破坏别人的感情。2个多月，2个多月前你口口声声跟我说你要出差，还真是辛苦你了。不是你想的那样，那天他确实跟我在一起，从早到晚都在说着爱我。我告诉你，你就是他的玩物，他根本就不在乎你。那天我还特意给你准备了烛光晚餐，这就是你口口声声对我的真心。薛浩，我真是对你太失望了。不是你想的那样的，还在这里嚣张呢？没了孩子，你就是一个没人要的烂货。你给我住嘴！薛浩，怎么？我骂他你心疼啊？你怎么不心疼我？心疼我肚子里的孩子！你就把孩子打了。你说什么？我叫你把孩子打了，给苏浅的孩子偿命。我叫你把孩子打了，给苏浅的孩子偿命。薛浩，你让我的孩子去给他的孩子偿命，难道我的孩子就不是你的骨肉了吗？你的孩子也配和苏浅的孩子比？薛浩，你别忘了，我才是你的妻子，他只是一个，他生的孩子也只是一个野种。你给我住口！苏浅，我跟他没什么感情，孩子也只是个意外。薛浩，你这样做只会让我更瞧不起你。男人要敢做敢当，我不管谁是坏女人，但是她是为你传宗接代的女人。你以为帮我说几句话，我就会感激你，就会放过你吗？你还想怎样？你身上穿的衣服和包包都是我老公买的吧？花了我老公不少钱吧你？那包确实是薛浩为数不多送给我的礼物，但是他的钱都是我的。老公，你看到了吧？他跟你在一起都是为了你的钱，你赶紧把花的钱都给他要回来，不然的话，我就跟你离婚。我本就不该和这个贱人结婚。你要想，我们马上去。好啊，这个贱人在你心里这么重要吗？让你送他别墅，又送他一半的股份。不过别墅已经被我砸了，合同也被我撕了，他什么都得不到。股份？什么股份？还在这里装傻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你已经把公司一半的股份转让给他了。刘潇潇，这合同是你撕的？你知道我为了这份合同付出多少努力吗？是我撕的又怎么样？难道你想让我眼睁睁的看着你把钱给这个
你这是要毁了我的一切。薛浩，这个贱人有什么好的？让你上杆子给他送合同，让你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来羞辱我。因为那份合同本来就是我的。什么？薛浩，你还不打算说出真相吗？薛浩，盛世集团不是你一手创办的吗？盛世集团是苏浅的公司。你说什么？苏总终于找到您了，盛世集团股份的交接仪式马上就要开始，车已经在外面等着了。通知董事会，股份转让会议取消。是，苏总。老婆，你有这么重要的会议，你怎么不通知我呢？本来是想趁你回老家的时候给你个惊喜，没想到你的惊喜先到。不是，老婆，我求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管理公司的。哦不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照顾你，不会再辜负你的。我没听错吧？薛总竟然叫苏浅老了。公司也是苏浅转让给薛总的，难道柳潇潇才是情妇？怎么可能？我怎么可能是情妇呢？我不可能是情妇！贱人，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来蛊惑我老公？你到底用了什么手段来蛊惑我老公？这些话我还想问你呢，明明自己是情妇，却偏偏在正宫面前叫嚣，真是笑。看他是知三儿当三儿，想成功上位呢。你们给我闭嘴！我跟你说过，我们的关系不要招摇，可你非要发到群里，是你毁了我的人生。薛浩，我以为你会真诚的悔过，没想到事到如今，你只恨自己隐藏的不够好。老婆，我都是一时糊涂，就原谅我这一次吧。原谅你倒也可以，你把这些年给这个情妇花的钱一分不差的给我要回来。苏总，这是薛浩给柳潇潇的日常消费记录，各种房产奢侈品以及日常开销总计3500万。另外，别墅内损坏的财物，巡捕已经进入调查。光开房就花了300万。薛浩，你说你这些年除了经营公司，从来没有离开过我的视线，你还真是时间管理大师啊！不是的，老婆，这些都不是我给他花的钱，我跟他刚认识不久，只是一夜情罢了。这些钱都是他乱刷我的卡花的。薛浩，一夜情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！你个死贱人，和我的信用卡还不赶快交出来！明明是你给我的！给我！老婆，这卡我以后就不用了，以后你给我发零花钱就行。这卡是我送你的，送给你的东西我怎么能要回来呢？谢谢老婆，我以后一定会。但这张无限透支的信用卡是用你的名字办，之前每个月都是我帮你还的款，以后记得自己还。这张卡要还3500万，你让我自己怎么还啊？老婆，我发誓这是最后一次，你帮我还上，我以后绝对不会犯同样的错误。我的钱难道是大风刮来的吗？你养女人的时候没想过今天吗？你个贱人，把钱还给我！明明是你主动给我还的，凭什么让我还？不还是吧？好，来人！你要干什么？你是自己脱还是要我？混蛋！你别过来！动手！你要干什么，薛浩？哎呀，活该我！苏总，这些财物折合下来约2000万。薛浩，剩下的你打算怎么办？不是，老婆，你非要把事情做这么绝吗？是你自己脱，还是我帮你脱？苏总，还差500万。怎么可能？光那辆改装的玛莎拉蒂就值1000万了。抱歉，这是你们婚内财产，如果你非要抵押的话，那你还要给苏总一半。刘潇潇，你还有多少钱？全部交出来！你放过我吧，我真的没有了。那你就去借、去偷、去抢。薛浩，你说什么呢？哦，对了，你不是很会给别人当情妇吗？那你就去再勾引个有钱的男人。畜生！我可是还怀着你的孩子呢。孩子，薛浩，你别忘了，我还怀着你唯一的骨肉呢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有脸提起你肚子里那个野种啊？我是不会让他
出现这个世界上。薛浩，不管你再怎么替他出气，他都不会原谅你的。你别忘了，集团还有你一半的股份，而我肚子里还怀着你的骨肉，你应该选择的是我呀。对啊，我有盛世集团一半的股份。苏浅，这些年我受够了。如果不是因为盛世集团，谁愿意对你低声下气的？从现在开始，我们没有任何关系了。我和潇潇才是夫妻。薛浩，我劝你想清楚，他身上还背着巨额负债。薛浩，你看他怕了，他舍不得让你离开他。还有多少欠款？从我的股份里出，够了。的确够了，不过我希望你不要后悔。后悔？不可能。思浅，我们的婚礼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你留在这里做什么？诸位，今天不好意思，让大家开了个笑话。愿意留下庆祝婚礼的，我以盛世集团大股东的身份承诺，每人一份合作项目。哎呀，薛总不必介怀啊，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。今天薛总的豪迈啊，真的让我们老同学倍感钦佩呢。不愧是我教出的学生，永远都做出最正确的选择呀。潇潇姐，你没事吧？潇潇姐，你不用介意，不被爱的那个才是情妇，而你才是薛总名正言顺的妻子。苏浅，还不赶紧滚！这是我的婚礼，不欢迎你。让我走，我们的账还没算完呢。你们谁是柳潇潇啊？你们谁是柳潇潇啊？我是，怎么了？柳潇潇小姐，您涉嫌带人私闯民宅，损坏他人财物，请立刻清还苏浅小姐的财物损失。别墅是我老公的，我跟我老公是合法夫妻，我砸自己的别墅怎么了？根据我们调查，这栋别墅是苏浅小姐的个人物品，与其他人没有任何关系。老公，别墅不是你的吗？是我的没错，那是苏浅送我的，可还没来及过户呢。别急别急，我只不过是砸了几件破烂而已，值不了这个钱的。巡捕，我要补充一点，我不接受私了。好的。不过就是砸了那几件破烂而已，得意什么？他呀，那是气急败坏，无能狂怒。他欠你多少钱？我替他还。你替他赔？你这是引火烧身，没人救得了。苏浅，你少在那里吓唬我！我这几年像狗一样在你们苏家当赘婿，我早就受够了。如今我手里有盛世集团50%的股份，你对我来说已经毫无价值。我从来都没有瞧不起你，是你自己瞧不起自己。自己好好看看吧。这不可能，怎么可能这么多钱？现在你们要么还清债，要么就等着坐牢吧。我就砸了几个破烂东西，竟然勒索我10个亿！什么？这几个损坏的破烂竟然值10个亿？盛世集团的总市值也达不到10个亿呀！那些都是我别墅中古董字画的鉴定证书，你们睁大你们的狗眼好好看看。假的，一定是假的，他这是敲诈勒索。盛世集团总市值都不超过5个亿，你哪有钱买那么贵的东西呢？这些东西很贵吗？实话告诉你们，苏总的真实身份其实是龙国首富，盛世集团不过是苏总名下的一个小公司罢了。原来你这么多年一直在隐瞒我，你从来没有相信过我。这些年，你一直因为自己是赘婿自卑，是我一步一步给你项目让你成长，到后来换来你反咬一口。这些年，如果你真心对我，我又怎么会对你有所保留？如果我没有真心对你，我又怎么会怀上你的孩子？爸爸，我错了。爸爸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这次。我给过你机会，是你一而再再而三的让我失望，你自作孽不可活。请立刻赔偿苏小姐的财产损失，否则就和我们走一趟吧。不，这房子不是我一个人砸的，他们2个也有份，跟我可没关系，都是你逼我们的。对，人也是他让我们打的。你们这2个贱人，平时追着我舔，现在有事儿全推到我身上，还不是怪你自己，搞不清楚自己什么身份，诬陷苏浅是第三者，我们还是听信了你的鬼话。
就是看你明明知道自己是情妇，想利用我们来篡位。嘿，柳小姐，再不配合我们的工作，我们要采取强制措施了。薛浩，你答应过我，你帮我还的呀，薛浩。你个害人精，闯这么大祸，你自己想办法。苏浅，我求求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真的不想坐牢啊！我凭什么原谅你？苏浅，我真的不知道薛浩是你的老公，你就看在咱俩是同学一场的份上，你就饶过我吧，你不能得理不饶人。孙老师，你是我们的长辈，你快替我求求情啊，孙老师！苏浅呐，凡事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吧。方才我为了肚子里的孩子向他求情的时候，你们不分青红皂白，助纣为虐，你们可曾想过留一线？苏浅，只要你放我一马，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。我是贱货，我是情妇，我是第三者，好了吗，苏浅？我刚才打你的，我都还回来了。这个巴掌就能还10个亿的话，还要法律做什么？苏浅，你不要欺人太甚了！你们现在要么还清债，要么牢底坐穿吧。薛浩，你快帮我求求情，我真的不想坐牢，你快求求情啊，薛浩！苏浅，你够了，你放过他吧。巡部，我们选择私了。那可是10个亿，你凭什么替我做决定？而且还是我的私有财产。你我夫妻一场，就当做看在我的面子上。你背着我在外面找情妇的时候，你可想过我们是夫妻？这一桩桩一件件，我要找你们算清楚。今天在场的所有人都逃不过。薛浩，我可是怀着你的孩子呢，薛浩。苏浅，你要是愿意放过他一马，我愿意把盛世集团50%的股份还给你。你还在替他求情？这一切都是他这个贱人和那些老同学给你做的局。你说什么？苏总，我找到真相了。自己好好看看。这怎么可能？公司怎么会亏空这么严重？我的股份怎么都被转移去了？刘潇潇，是不是你干的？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，是苏倩造的假。你还在这里颠倒黑白？你是公司的财务总监，只有你能动公司的账目，不是你还有谁？薛浩，你听我解释。好，我听你解释。你今天要是解释不出个所以然来，就等着坐牢。是孙老师，是他逼迫我的。孙老师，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苏浅，你的家事和我无关，快放了我呀！你如果不心虚的话，你跑什么？就是这个老畜生，他趁机迷倒我，然后拍下我的裸照，强迫我做的。账户上所有的资金全部都在他那里。你们可千万不要听他胡说八道！我可是龙国财经大学的教授，我怎么可能做那么下作的事情嘛？你做的下作的事情还少吗？当初上学的时候你就想潜规则我，我不同意。毕业之后你就联合你商界的关系和同学们来打压我。你有证据吗？小心我告你诽谤！我看你还要嘴硬到什么时候？这都是被你潜过的女生的证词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？简直一派胡言！这些都是他们自愿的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孙老师，我劝你，如果还有良知的话，就赶紧认罪吧。这一个个红手印都是花样年纪的少女，她们有的因为你误入歧途，有的因为你写下自证书便自我了断了，那都是一条条鲜活的生命啊！孙老师怎么会是这种人啊？这就是为什么我从来不参加同学聚会，让你远离他们的原因。薛浩，你现在明白了吗？苏总，调查清楚了，盛世集团的资金确实都流向了孙老师那里，可是我查了孙老师名下所有的账户，都没有发现那笔钱。你还不快说，你把我公司的股份藏哪儿了？你们快帮我说说话呀！我可是你们老师啊！你这个老畜生，你也没想到会有今天吧？你就等着下地狱吧！好，既然你不仁，那你就别怪我不义了。巡捕大人，我要检举，放开我！薛浩，
你以为柳潇潇她真的很爱你吗？我告诉你，她早就计划好了，等你们一旦结了婚，她就要杀了你，然后私吞你所有的财产。你说什么？薛浩，你不要听这个老畜生胡说，我是真的爱你的。苏总，我在他们的蜜月计划山顶别墅中发现了大量致幻药，藏在了薛浩平时使用的保健品中。薛浩，这就是你最爱的女人和你最敬重的老师。柳潇潇，你竟然想杀我！我那么爱你，这是为什么？没有，我是真的想和你结婚过日子的，我怎么会杀你呢？柳潇潇，你别装了，你真的爱他，你为什么要破坏他的婚姻？苏浅，我是真的不知道你和他已经结婚了。你还在装？我和薛浩是合法夫妻，那你们两个又是怎么领结婚证的？只有一种原因，你们的结婚证是假的。经我们调查，结婚证确实是假的。柳潇潇，你明知道我有老婆，还故意勾引我，故意把咱们的假的结婚照发到群里面，把苏浅骗到这里来，逼她跟我离婚。不，一开始是这个老畜生，他觉得你有钱，故意逼我接近你的。后来我是真的爱上你了呀！爱我？你爱我，所以把我骗到山顶上，想杀了我是吗？没有，真的没有！你个恶毒的女人！这柳潇潇还真是该死，妄想上位不说，还要杀了薛总，侵吞财产。这种人就该当街游行，人人喊打。如果我该死的话，那你们在场所有的人都要给我下地狱！苏总，盛世集团的财产流向已经查到了。既然事情已经结束了，我们先走了。都给我站住！我说过，今天在座的各位一个都脱不了干系。苏总，俗话说家丑不可外扬，你们的家事我们就不掺和了。就是啊，我们就来参加个婚礼，这都和我没关系啊。没有关系，盛世集团的股份早就被你们在场的所有人给瓜分了。加派人手，封锁所有出入口，不要让任何一个人逃出。你们这群王八蛋，竟然合起伙来做局骗我！薛浩，你忘了吗？当初你上学的时候连饭都吃不起，要不是我们把剩饭剩菜留给你，你早就饿死了。就是，滴血之恩应当有权相报。你发达了也不想着我们，这钱就该我们拿。薛浩看到了，这就是你最爱的女人和你最敬重的老师同学。原来你早就知道了，你一直在瞒着我，眼睁睁地看着我往坑里掉。我早就知道他们人品低劣，所以才让你不跟他们往来。没想到我对你的保护，在你眼里变成了羞辱。不可能，他们都仰慕我、尊敬我，不像我，从始至终都瞧不起我、提防我。他们那是嫉妒你、捧杀你，他们让你为他们散尽家财，他们故意出现在你和柳潇潇幽会的地方，他们让你骑虎难下，和他结婚，和我离婚。不可能！最后，他们还要在山顶像看傻子一样，看你疯疯癫癫地坠入山崖。你给我住口！这些都是你为了侮辱我编出的谎言。你就是不相信我的话，才会被他们骗。看看吧，他们在微信群里是怎么说的。这个薛浩可真没出息，捧他几句就上天了，明明就是个赘婿，还真以为自己是什么总裁了。废物就是废物，穿着一身名牌了，还是一股子屌丝味。同学们，计划准备执行，换到有薛浩的群，千万别说漏嘴了。原来只有我一个人被蒙在鼓里，你们所有人把我当傻子耍。这一切归根结底，都是你自己太自卑，非要向那些曾经看不起你的人证明什么，所以才遭人妒忌。你别把我说的那么难看，我跟他们是同一所大学毕业的，我有的是能力和本事，就算没了，我一样可以东山再起。那就等到你出狱的时候再说吧。柳潇潇女士，我将以侵犯他人财产罪、故意伤人罪将你逮捕。其他人，我将以侵害他人财产罪将你们拘押到巡捕房进行调查。薛浩，我求求你，你向苏浅求求情好不好？十亿跟我牢底坐穿了。你有什么脸让我替你求情？薛浩，虽然我们都是骗你的，但是我是真心爱你的呀。聊天记录就放在这儿，杀我的计划是你实施的，你还在狡辩。都是这个老畜生，是他拿裸照威胁我，逼我这么做的。
但是我是真的爱你的，不然我怎么替你怀孩子呢？事到如今，苏浅她是不会原谅你的。我怀了你的孩子，你应该选择我，我们一家三口把日子过好，不行吗？柳潇潇，事到如今你还在骗他，你还有事情瞒着我？没有，他肚子里的孩子根本就不是你的。柳潇潇，你到底还要瞒到我什么时候？说，这个孩子到底是谁的？雪浩，你不要听他胡说，我肚里的孩子是你的。这件事，我觉得你不知道为好，不然你下半辈子不会好过。我要知道，你快说，我不想被蒙在鼓里，被所有人当成傻子。你根本就没有生育，他肚子里的孩子根本就不可能是你。你这个荡妇！我把我的一切都给你了，你竟然给我戴绿帽子！是又怎么样？大义凛然的苏大饼才不也怀孕了吗？你就是一个穷屌丝，活该被人戴绿帽子！你贱人，你给我住口！我忍你很久。我是贱人，那你岂不是更贱？你敢告诉大家，你肚子里怀的是谁的孩子吗？说出来，让大家看看你这个贱人到底是什么货色！苏浅，所以你肚子里的孩子……薛浩，这些年我全心全意的对你，你就把我想的和你一样龌龊吗？这些年是我幼稚叛逆，现在我知道你的真心，我不奢求你能原谅我，我只想要一个真相。当年婚前检查的时候，我就知道你的生育能力可能性不大，为了维护你的自尊心，没有告诉你。那你的孩子哪儿来的？之前你阑尾炎住院，我特意去做了试管婴儿。本来想给你个惊喜，没想到你给我的惊喜更大。我真蠢，是我自己毁了这一切。苏浅，你看在我们夫妻这么多年的份上，能不能告诉我，这个贱人肚子里怀的到底是谁的孩子？也让我死个明白。你要是敢说出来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。杀你确实不是柳潇潇的计划，她是被人威胁的。就是我要杀她的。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她肚子里的孩子是孙老师的。你少在这里胡说八道！你就是气急败坏，想要抹黑我。上学的时候我每次都第一名，但每次奖金都是你的。直到后来有一次我去办公室看见你跟孙老师在一起，那时候我就明白了。你少在这里信口雌黄啊！你污蔑我，你有证据吗？这些证据你到巡捕房的时候查查开房记录就知道了。我是个商人，我没权查这个。苏首府，案子我会调查清楚。此案作为江城数十年来的头等大案，将在媒体上循环播放，以示众人。孙老师，事到如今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吗？好，我没什么好说的。不过，我这辈子也算享受过了荣华富贵，还体验到了像柳潇潇这样的极品的滋味。这辈子我算也值了。原来在你眼里，我还不如一个糟老头子。什么？柳潇潇居然跟那个老头子在一起，真恶心！怪不得柳潇潇上学的时候年年评优，还能在最好的公司实习。这下真相大白，靠身体上位，还真是下贱。呸！你们谋财害命，跟我有什么区别？有什么资格说我？巡捕大人，抓人吧！立刻说。我也是受害者，你们抓我干什么？薛先生，您涉嫌重婚罪，请接受调查。带走。苏首富，您的财产一旦追回的话，将立刻打回您的账户里。不必了，捐给贫困山区吧。那可是10个亿啊！您年纪轻轻，不仅事业有成，而且人美心善，真的是很难得呀。过誉了。其实我也是有私心的。一来呢，我想让贫困人民过上好日子，让社会上少一些像柳潇潇这样穷凶极恶的人。二来呢，也是为了我肚子里的孩子祈福。我们的孩子没被打掉。苏浅，你害我身败名裂，我要杀了你！
走开！